大家早安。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11号台风杨柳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目前这个台风的中心正逐渐朝绿岛跟兰屿的海面接近，当地已经有14级到15级的强阵风出现。我们预计随着台风更加的靠近，今天通过台湾上空，各地都要严防强风以及豪雨。我们先从最新的卫星资料来看，今天早上台风的位置。台风在今天早上8点已经来到台东的东南方，大概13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。它的暴风圈目前已经逐渐的进入到东部、东南部跟南部的陆地。我们预计随着它今天持续的往西北西的方向移动，暴风圈会逐渐的涵盖到花东、苗栗以南以及澎湖地区。那到了今天晚上，也会逐渐的影响到金门地区。因此，今天一直到明天清晨会是台风影响台湾以及金门最明显的时候，提醒大家要做好防台的准备，而且要随时留意台风的最新的动态。那当然，在台湾附近的各海面航行及作业船只也要严加的戒备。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到最近台风的目前的位置。那可以看到，从雷达回波图上，台风的话目前是在台东的外海。那台风眼相当的清晰可见哦。那台风眼周遭最厚实的云系目前正在影响绿岛跟兰屿地区。我们在兰屿的人工站已经出现了14级的阵风了。那另外在绿岛的自动站也侦测到14级的阵风。兰屿的兰屿高中，这也是自动站，也有出现15级左右的强阵风哦。那我们预计随着这个台风在更加靠近的时候，风力还可能会更加的明显一些。而按照目前的路径来推估的话，这个台风大概会在今天中午的前后从台东附近登陆，随后可能在下午到傍晚的时候，从南部陆地逐渐的出海进入台湾海峡。那整个要进入到中国华南的时间点，可能会落到明天的凌晨啊。所以今天整体来说都是在整个台风的影响底下。那除了台风眼周遭比较厚实的云系之外，我们也可以看到外围的环流也逐渐的把一些水汽往宜兰、花莲甚至大台北这个地方带过来，因此这些地方其实也都有些零星的短暂阵雨。那有时候受到强对流影响的时候，其实降雨还蛮明显的，时雨量都有来到10毫米到20毫米左右的部分。所以今天其实各地的天气相对来说都不太稳定。而风力的部分，刚刚有提到的，在绿岛兰屿已经出现了14到15级的强阵风了。那除了绿岛兰屿之外，其实在台东的沿海，包括成功、包括长滨，也都有10到11级的阵风出现。随着台风更加接近，风势呢也会更加增强。而另外我们可以看到，包括高山地区风也蛮明显的。另外在北部的沿海、南部的沿海以及澎湖，目前也都开始有8到9级的强阵风出现了。所以我们还是针对了台湾各地发布陆上的强风特报，而且我们预期随着台风更加靠近，风势呢会进一步的增强啊。所以黄灯的部分几乎在台湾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普遍都有发布，都容易有8级阵风以上的机会。那随着台风今天逐渐的靠近了，主要是花莲、台东跟恒春半岛这边，首先会有来到11级的阵风以上，尤其是在台风中心比较靠近的台东的沿岸、绿岛跟兰屿，我们不排除可能会有15到16级的阵风出现。而台风在经过中央山脉来到西部平原的时候，包括在中部跟南部，尤其是南部的内陆地区，风力呢也会显著的增强。我们也是预期在云林以南的沿海，也可能会有11级甚至到12级左右的强阵风出现。而到晚间，台风进一步进入台湾海峡之后，影响到澎湖地区也可能会有14级到15级左右的阵风发生。所以今天整体来说，就是台风由东往西逐渐通过的过程。而今天的深夜到明天清晨，台风更往华南沿岸接近，我们预期金门也可能会有11级以上的阵风出现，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。降雨的部分也是在未来这一段时间要特别注意的。今天目前的话，因为是台风逐渐从东边靠近，所以主要的降雨呢会是从东部地区以及南部的山区逐渐的开始。那我们预计在今天在花东的山区、高屏的山区可能会有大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了。那白天在花东、恒春半岛地区可能就逐渐会有豪雨的状况出现。到了下半天，台风进入西部平原，进到台湾海峡之后，南部地区的降雨也会变得明显的增强。我们预计在嘉义以南也会陆续会有豪雨的出现哦。那整体来说，要到今天入夜之后，台风进一步往西移动，台湾这边的降雨才会逐渐的缓和下来。但是要留意澎湖跟金门，在今天晚上
那金门会持续到明天的清晨，受到台风的影响，风跟雨的状况还是会相当的明显。所以最后帮大家总结一下，今天在各地的话，目前各地对于台风的感受是有一些不一样的。目前主要是花莲、台东跟恒春半岛，其实风雨已经逐渐的明显起来，而且预计随着中心快速的接近，风雨呢会更加的明显了。到了今天中午左右，可能台东沿岸就会有15到16级的阵风出现。西半部地区目前的风雨的感受其实还不明显呢，只有沿海的风力有逐步的增强。但是我们要特别提醒，当台风中心登陆了之后，一直到西部平原，也就是下午这一段时间，在嘉义以南跟澎湖的风雨会明显的增强，会和早上感受会相当的不一样。那其他地方包括了北部地区，包括马祖，今天还是会有比较大的阵风出现，尤其下午之后，可能在基隆、台北、宜兰这边会有8到9级的强阵风出现。至于中部地区跟金门的话，在今天白天的话，大致上是受到中央山脉的背风侧，所以整体来说风雨并不是非常明显，甚至可能还会有高温出现的状况。不过我们还是要提醒哦，在这一段时间，虽然感受上也许风雨不太明显，但沿海的风、山区的雨其实已经明显起来了，所以高风险的地方今天还是不要出去。那在防台准备的部分的话，今天也一定要做好，并且要随时留意台风的最新动态。以上是今天上午的台风动态说明。